那第一个理由，首先，所谓关于2次辱骂孙权这个说法本身就值得商榷。三国志确实记载，关羽曾经拒绝和孙权联姻，并且辱骂了孙权派去的使者。典略也确实记载，关羽歼灭于禁七军，包围樊城后，孙权派人去见关羽，表示想要出兵帮助关羽。关羽看到孙权一开始不帮忙，局势逆转了，才过来捞好处，不由得大怒，骂道：孙权这小子竟敢跟我玩这套，这次我要是能拿下樊城，难道不能灭了他吗？记载确实有，问题是第一次关羽骂的并不是孙权本人，而是孙权的使者啊。至于第二次，我认为这段记载是存疑的。首先，典略的作者是魏国官员，他描述刘备集团和孙权集团之间的矛盾，存在故意夸大的嫌疑。其次，为《三国志》做注释的裴松之也对这段记载提出了质疑。而且从关羽之前只辱骂了孙权使者，没有辱骂孙权本人来看，对待孙权时，关羽多少还是有一些分寸的，不太可能这么直接开骂。所以我觉得这段记载并不是很可信。然后退一万步，就算这段记载是真的，关羽确实先骂了孙权使者，又骂了孙权本人，可这足以导致孙权的翻脸吗？如果说关羽骂人，孙权就忍不了了，就要翻脸，那孙权为什么要扭头去联合曹操对付关羽呢？要知道，关羽对孙权仅仅是骂，曹操对孙权可是又打又骂。在襄樊之战前，曹操对孙权可是发动了3次大规模进攻，每一次都是冲着要孙权命去的。这期间，曹操还让陈琳写了一篇檄文，把孙权骂的那叫一个狗血淋头啊！所以说，孙权要真是那么爱面子，因为关羽骂人了，就要跟关羽翻脸了，那为什么又要跟对自己又打又骂的曹操联合呢？这说得通吗？其实对于孙权这样标准的政治人物来说，利益才是第一位的，面子这东西值几个钱啊！如果孙权认为背刺关羽对自己没好处，哪怕关羽天天写信骂孙权，孙权也不会背刺关羽。相反，如果孙权认为背刺关羽对自己有好处，哪怕关羽天天叫孙权小甜甜，孙权一样会背刺关羽。所以说在我看来，关羽对待孙权的态度当然有问题，但是这不足以导致孙权的翻脸，自然也就不能证明关羽负有很大责任。下面再来说关羽对待糜芳的问题。史书记载，关羽确实责备过糜芳，而且有2次。第一次，襄樊之战前，由于糜芳管理不善，城中失火，很多军器被烧毁，关羽因此责备了糜芳。第二次，襄樊之战期间，糜芳在供应后勤时又是办事不力，关羽很不高兴，表示等我回来了要惩罚你。很多人据此认为关羽对待糜芳太刻薄，逼反了糜芳。我想问，关羽的做法有什么问题吗？糜芳第一次犯的错，造成很多军器被烧毁，这个后果可以说是很严重了。然而关羽仅仅是责备了几句，这刻薄吗？糜芳第二次犯的错更是极其严重。要知道，战场之上瞬息万变，完全马虎不得，后勤更是重中之重。糜芳提供后勤不力，可以说是让关羽陷入了极其危险的境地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关羽依然只是不咸不淡说了一句等我回来了要惩罚你，用以警告糜芳，让他好好干活。请问关羽的做法过分吗？抱歉，我是真看不出来关羽对糜芳到底刻薄在哪。而且大家还要明白一点，糜芳协助关羽守荆州，这是刘备安排的，也就是说关羽就算想处罚糜芳，也得经过刘备的同意。综上所述，关羽对待糜芳态度上并不刻薄，职权上也不能私自处置糜芳，所以个人认为所谓关羽逼反糜芳的说法实在是站不住脚。最后再来说说所谓关羽中了吕蒙的计，把守军几乎都调到了前线，造成后方空虚这个说法。按《三国志》的记载来看，吕蒙的计策确实起到了一定作用。
然而史书的原话是关羽稍撤兵以复番，稍可以理解为稍微，也可以理解为渐渐，不管是哪个意思都可以表明关羽对守军的抽调是很谨慎的。也就是说，关羽虽然抽调了部分守军去前线，但依然给后方留了足够的守备力量。这一点从《三国志·陆逊传》的记载也能看出来。陆逊传记载，陆逊进攻荆州期间还是遭遇了很多抵抗的。史书甚至说，陆逊最终斩获招纳的人数达到数万。虽然说这数万人有很多不是士兵，其中还有很多人是地方豪强的私人武装，但也可见关羽留给后方的守备力量还是不少的。说到这，估计有人要问了，那在你看来，关羽真的就没有责任吗？不，我认为关羽还是有责任的。三国志记这其中责任最大的当然是糜芳了。虽然关羽也有责任，但只要糜芳能够坚守不投降，那孙权的背刺应该是无法成功的。毕竟关羽留下的守备力量其实是足够的，关羽的回军速度也是很快的，可以说刘备集团的荆州这盘棋几乎就是被糜芳用一己之力毁掉的。说起来，糜芳的叛变实在是一件匪夷所思的事。前面我已经说了，关羽对待糜芳并不刻薄，关羽也没有权力处置糜芳。再来，糜芳这个人早年对刘备还是很忠心的，他在刘备集团的地位一直也比较高，而且糜芳的哥哥糜竺还有其他亲人都在益州，糜芳叛变就不怕连累自己的亲人嘛？虽然说糜芳的亲人最终没有受到连累，但这完全是因为刘备的宽宏大度，换成别人那可就难说了。所以说糜芳叛变的原因确实是很迷的。说说个人看法吧，根据记载来看，早在襄樊之战前，孙权就暗中引诱了糜芳，糜芳也暗中和孙权联系上了。陈寿也评价糜芳这个人怀有二心，个人觉得可能是孙权暗中许给了糜芳很大的好处，大到糜芳最终忍受不了诱惑，选择了背叛。然而等糜芳真的叛变后，孙权并没有兑现诺言，只是让糜芳当了一个普通将军。根据后续记载来看，糜芳在孙权那边过得也很憋屈。后来纪汉大臣杨戏在纪汉府城赞中评价糜芳作笑二过，或许就是在嘲讽糜芳，说他被孙权耍了吧。除此之外，刘备的责任也在关羽之上。首先，糜芳毕竟是刘备安排给关羽的，当然了，这也不能太怪刘备，毕竟糜芳这个人早年的表现确实是非常忠心的，为了追随刘备，他甚至放弃了曹操给的官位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刘备看走了眼也很正常。另外，很多人不理解襄樊之战时刘备为什么没有积极援助关羽，甚至还有人因此大搞阴谋呢。对此我想说，看看这段记载就明白了。史书写得很清楚，汉中之战后，刘备就开始大搞基建，改善蜀地的交通状况。刘备这么干就一个目的，出汉中北伐。在刘备看来，此时此刻隆中对所规划的蓝图已经到了最后一步，没错，就是待天下有变，则命一上将将荆州之兵以向渊洛，将军身率益州之众以出秦川。百姓岂能不单死乎将，以迎将军乎？诚如所言，则大业可成，汉室可兴矣。如今关羽已经率领荆州兵北伐了，那我呢，不就应该跟着出汉中北伐吗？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可考虑的？还有什么必要去考虑？只要我和关羽一起北伐，一统天下近在眼前，我梦中那个美好的世界将要出现。结果，以上就是不二将对失荆州责任问题的全部看法了。在失荆州这件事上，糜芳、刘备、关羽都有责任，而他们的表现也分别告诉了我们一个道理。糜芳的表现告诉我们人是会变的，刘备的表现告诉我们未虑胜先虑败，